陪你。生日快乐！哎呦，苏达，我就是让你惦记我。哎，学校门口的，你注意点影响，多人呢。怕什么呀？咱俩是闺蜜，来，再抱一个。行了，抱一个得了。来，送你的。今天晚上我给你过生日。我得好好过过你的生日，因为今天我有一个重大举动。什么举动？我晚上再告诉你。嘿，你这人，嘿，给我打电话啊。啊，周先生，哎，怎么了，三姐？有什么话说。苏达，我们分手吧。别逗了，你开什么玩笑了？你等着我，我请假去啊，回家给你做好吃的。你肯定想吃我给你做的意大利面了吧？啊？等我啊，苏达。嗯，我说真的，你这孩子，我说你什么好？一大早的不好好上学，你真走啊？还是那样的，或者是你为了什么呀？这是，我这次去演出，认识了一个唱片公司的音乐制作人，他们公司答应帮我出唱片，而且。我还可以唱自己写的歌，你就为了这个？苏达，你知道的，在我的世界里，音乐是最重要的，永远都是。我感激你，你照顾我，关心我，这些我心里都记得。可是这所有的一切跟音乐相比，都太微不足道了。这个你留作纪念吧。相信爱是平淡，爱是欢乐，爱是卸妆之后又